1923年，袁海关有一个二媳妇，年纪已经是50多岁了，很有学问。她生了两个儿子，两个女儿。她长子的媳妇要生孩子了，一个巨士也对她说：“你的媳妇要生了，你在家里一个月都不能供佛，也不能念佛。”跟她讲这些，她听到之后就有点怀疑。正好碰到印祖到上海，她就问是不是不能念佛，不能供佛。印祖就说这是瞎造谣言，不是这个样子的，你回家告诉你的媳妇，让她念观世音菩萨名号，临生产的时候更要出生念高声念，你作为一个婆婆要照应孕妇，要大声念观世音菩萨，如果能念观世音菩萨，一定不会难产，生孩子也不会有痛苦，也没有血崩这些事情，生孩子之后也不会有种种危险。印祖对他做了这样的开示，他听到这个话很高兴，就真的如教奉行，大声念观世音菩萨。结果他媳妇生产非常顺利，而且婴儿身体还特别大，湖南人生了孩子都要用秤称一称，一称9斤半，胖小子，而且是出胎，没有任何痛苦。可见称念观世音名号，观世音菩萨大慈大悲的力量决定能够救助众生，是非常不可思议的。平时念佛的名号，菩萨的名号，但在睡卧时、洗脚时、洗澡时、上厕所、大小便时，因为恭敬故，只能心里默念，不可出声念。唯有孕妇临产的时候不能默念，一定要出声念，因为临产时一定要全身用力来生产小孩，如果默念反而受气病，要特别注意。伴随着全身用力，要用力出声念佛。在这个时候，有人会说念菩萨名号是不是不恭敬，不要这样想，因为这个时候你做不到恭敬，不是你有意的亵渎。佛菩萨是善解人意的，是以救度众生的苦难的悲心为主的。佛的力量不可思议，名号的法力不可思议，众生能念的心力不可思议，你只要至诚去念，就一定能解决一切苦的。所以此时要出声去念。这里还举出明代一位高僧叫寿昌慧经禅师，他出生时他的母亲生他很难产，当时他的祖父就站在禅师外面念金刚经来帮助他母亲生孩子，他刚开口念金刚两个字，小孩就生下来了，所以他祖父就给他取了一个名字叫慧经。这个般若智慧的经典，金刚两个字多么有力量，所以慧经这个小孩长大了就皈依三宝，最后出家了，出家也不另外取名字，还是叫慧经。这个人是明朝万历年间非常了不起的一位高僧，由此可知佛法利益事件是很大的，念观世音与孕妇生小孩都有如是利益，所以不要被民间民俗的那些邪说所迷惑，更不要去信奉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还没有订阅的朋友记得一定要订阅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